我想你说的可能呢，其中一位被指控的网红呢，可能是 B 站上面一个 UP 主台妹 PK 的视频，对吧？其实我也是看到报道之后呢，我特意去看了一些他发的视频，其中有一条呢，讲的是他在上海就医的经历，结论呢是觉得大陆的医保比台湾的健保要更公平合理。那么，一个很普通的女生，她住在大陆。然后想跟大家分享一下他在大陆分享的，生活的故事，这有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民进党政客动辄上纲上线，要喊打喊杀，居心何在呢？在大陆生活的台胞，对大陆的发展进步都会有切身的感受。我们打开大门，欢迎台湾同胞，特别是青年朋友，能够来大陆生活、工作、学习，分享大陆发展的机遇，实现自身更好的发展。那我们要指出的是，民进党当局和一些政客一而再、再而三地滥用公权力，打压和霸凌一些台湾人士，煽动敌意、仇恨和对立，实际上只会更深地撕裂台湾社会。把转移焦点、转嫁矛盾、打压异己的知识反应当成是愚弄台湾民众的万灵丹，真是荒唐又可笑。